阿宏中医药电台网址 www.ahontp.tw。敬请各位网友观赏，每天拜到拜五下晡两点到四点，欢迎收看阿宏无所不谈。只要对事无对人，什么代志拢会当在本节目发表你的这个意见甲看法。感谢网友多多起来发表，多谢，多啦。江西的新风点大声，人在输赢，今生的爱情会好难行。阿连英雄，阿连着行，最后才知输赢。各位亲爱阿宏无所不谈，阿兰姐网友观众大家午安，大家好。来，咱现场电话台北公里2977138，现场电话台北公里2977138。那么咱这个电话依然是由董树林定清的电话台北公里2977138。来，咱赶紧过来看政治新闻哦。这个林飞旁顶八个人询问了后，检察官吼征询了后。请回啦。那么这个是怎请回？阿宏有讲过，因为伊无到这个，无去这个派出所报案，唔下迄落算讲，伊甲派出所该调嘛。哦，伊无去派出所，吼，啊来报到，结果伊来这个地检署。阿宏有讲过，按照这个程序，就是一定。这个算讲地方的这个管区，吼、哦，要来调嘛？因为安怎讲？因为地方的所负责所长嘛，也检察官是负责办案，对不对啦？所以我感觉真奇怪，就是讲有一挂人，包括这个新闻记者也好，连这伊啊，难道伊拢唔知吗？我感觉真奇怪吼。哦阿宏唔捌安尼，我都会用安尼生落去逻辑啊！你袂该想，对唔对啦？是唔是？啊，检察官是负责办案的啊，是唔是？所职第一线就是嫌疑犯，就是警察啦，对唔对啦？那么检察官嫌疑犯，伊会当甲你啊袂？嘛袂使甲你啊咧，对唔对？伊嘛是爱指挥警察啦，
你讲对唔对啦？这位警察甲你阿个，你讲对唔对？啊，所以嘛使讲哦，有诶一寡，我感觉即个大家讲专业啦，什么专家啦，我感觉都真奇怪，对唔对啦？所以当然啦，问问了，伊嘛无承认犯罪啊，对唔对啦？伊若承认犯罪，伊就甲做笔录，开始就上班啊嘛，是毋是安尼？但是伊无，伊都无承认伊犯罪啊。啊，无承认犯罪，这个检察官佫无证据，啊，当然嘛叫伊爱转去啊，请回啊，当然你一定爱安尼。我是看这标题啦，对唔对啦？所以有一挂这个法律上的吼，唔免讲一定爱法律专家啦，吼、哦，只要你有这个有啊多人以这个有理解，对唔对？吼、哦。啊，这个逻辑应该八九拢不离十啊，好对不对啦？来，咱来看内容，这是《工商时报》哦，台北报道。范虎波的这个学生代表林飞鹏等人，昨二十一日直接向台北地检署报道，接受检方的这个侦讯。学生。这个律师团呢、啊，对我表示，将为林飞鹏等八个人做无罪这个辩护啦。我跟你讲啦，无可能无罪啦，无可能无罪，想嘛知啊，对不对啦？霸占这个立法院国会殿堂，霸占行政最高的这个行政院，啊！安尼也无做，干那安尼，这国家样啊卖啊啦，对不对啦？嘛卖啊啦，真正这国家都无效啊啦，对不对啦？是不是安尼？你若讲有做，哦，该判较轻，阿宏同意啦。你若讲的时阵，那尔占这无做，拜托个，干那安尼我嘛敢，后你讲对不对啦？我嘛讲啊，我都为着这服务，我嘛，啊对不对啦？我嘛不满啊，同款啊，我嘛要去占立法院啊，对不对？安尼敢对？是毋是安尼？啊？这绝对是有罪啦，绝对是有罪啦，对不对啦？那么北检指派八名检察官协同侦讯了后，将被告等人请回。我拄仔咧讲是安怎咧请回，伊无承认嘛，无承认伊有罪啊，对毋对？你家想讲，伊个即个立法院个一寡物件破坏，伊嘛讲毋是我啊，因八个嘛是讲毋是我啊，啊你家想啊，在法律上你无证据个时阵，你讲你无犯罪，哪有可能该查办个？无可能个代志啊，所以暂时伊会甲请回。当然即嘛等待个时阵，尔警方。开始移送的时阵，就开始啊啦，就开始调啊啦。安怎讲？警方那翕相也是甚么花啊？当然，伊的这个讲话也好，有迄个证据，对不对？当然移送，予法庭的，予检察署的。当然，检察官接到了后，看伊这个内容，开始就办啊。是不是安尼？道理就是安尼生嘛，啊？当然，你现在无承认，当然要请回哦。啊，那承认，伊就甲办啊。那承认，就甲办啊，对不对啦？那么台北市警察局原定第一站下晡四点，在咱这个台北市保安大队约谈林飞鹏等二十一个人。那么林飞鹏等八个人下晡一点四十分，在这个有真侪名律师陪同之下。到台北地检署向检察官说明318占领立法院，啊，甲323占领行政院伊的这个案情。那么，中研院的副研究员黄国昌，以及着学院代表林飞鹏、陈伟霆、魏勇。吴坤、黄秀达、周福义以及黄宏基等八人，
遭受民众告发涉嫌妨害公务等罪，但该八名无接受警方约谈，直接到台北地检署主动向检察官来说明。八名被告内面，目前除了伟勇，曾经被检方传讯过，并已立证案，侦查已出外，其他七个人，北检拢是以他案方式立案，啊来调查。有咧调查哦，毋是无哦。拄仔我咧讲诶，因遮七个人无承认啊，吼、哦、对毋对？无承认啊，啊无承认，检察官要哪个？要哪继续搁甲问落去？因都否认，否认无证据，当然都爱请回。我拄仔咧讲诶，就是爱等甲警方移送了后，才开始看伊移送几个人，就几个人都甲调啊，就是安尼死安尼啦，吼、哦。侬伊阿宏哦，伊即个逻辑啦，阿宏也毋是咧读法律嘞啦，我是安尼一个逻辑安尼死安尼啦。啊，你看，你想啊，阿宏安尼，这逻辑安尼对啊唔对嘞？来，现场电话台北公里09771138，吼、哦。那有啥物问题，做你以即个电话，以上即个电话吼、哦，来甲阿宏，大家互相研究探讨啦，吼、哦。好，到这结束，期待下一回同这个网络同这时间继续收看阿宏。无所不谈，拜拜。